美国将所有钢铁、阿鲁米的进口关税提悬到25%，欧盟也宣布对美国进口的威士忌要加扣到50%的关税。今麦美国总统川普是搁再反击，讲要对法国甲欧盟有生产酒类产品的国家，甲因扣到200%的关税。业者就真无奈，希望各方拢较大人款咧，爱好好啊谈判，超乎公平。 到底美国对钢阿鲁米的25%关税上路了后，欧盟甲加拿大也宣布对美国报复性关税。其中，欧盟表示要针对美国威士忌、机车甲汽艇加扣50%关税。在消息了后，川普是真生气。13，伊伫白宫办公室会见来访问的北约秘书长吕特的时阵，搁一摆批评欧盟。We sell no cars to Europe. I mean, virtually no cars. And they sell millions of cars to us. They don't take our agriculture, we take their agriculture. It's like a one-way street with them. The European Union is very, very nasty. 川普也伫家己的社群平台支持社群大文威胁欧盟，若无马上取消这所谓的武器关税，美国就会对法国甲其他欧盟国家作为葡萄酒、香槟甲酒精类的产品加扣200%的关税。欧盟国家对川普的升级无休战强势回应。 欧盟执委会无hiệu反應呼籲美國馬上撤銷鋼阿魯米關稅。法國總理貝魯拜社表示，歐盟未屈服。Mais qui ne voit qu'il y a là quelque chose qui va entraîner dans le monde une crise commerciale, industrielle, agricole et de la misère? 川普甲加拿大、歐盟互搶關稅戰豆豆升級。 互資本市場真不安。13，美國各全面預測，道瓊工業指數重跌537點，標普500指數也回懸點大跌10%，正式進入下修階段。公司新聞，洪如梅報道。